下来请继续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非常欢迎大家固定利用每天晚上的8点到8点半收看我们股市资政的节目。哇喜资政的好，五月的最后一个交易日，难得出现千亿以上的成交量，可是到了中场，它却收在平盘，完全没有动静。那到底今天市场上有提供机会给我们吗？那它又代表着什么样的一个意义呢？啊，在昨天的节目里面，只告诉我们所有观众朋友4个字，哪4个字？目前的行情，它就是一次到位，一次到位，到什么位？压力线、扩散楔形，坦白说，这个都不是重点。真正的重点是 K 线暗示这个点位，它必然再现。就在 K 线暗示这个点位，它必然再现的一个前提之下，那六月的台指期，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去做一个操作呢？只有4个字。六月的台指操作需要与高出低进的策略来因应价差操作的一个策略吼，这是阿豪在昨天的节目里面跟我们所有观众朋友所报告的一个机会。那我不知道各位观众朋友，你昨天听完之后你有什么感觉？昨天阿豪这样子告诉你一次到位的机会，你到底有没有把它抓在手里面呢？还是你今天收完盘之后看到千亿的量，可是它完全没有动静，市场上根本没有给我们机会嘛？各位，如果你是有这种感觉的话，那我要请你今天好好的把我们的节目看清楚，市场真的没有提供你赚钱的机会吗？各位，今天加权指数收平盘，难得出现的千亿成交量，可是它却收在平盘，它代表的是什么意思？扩散楔形，这个不是重点，真正的重点是 K 线暗示这个点位它必然再现。 K 线暗示这个点位它必然再现。阿豪老师，加权指数那个点位必然再现，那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啊？我们操作的叫做台指期啊，那你为什么一直跟我们讲说 K 线暗示那个点位必然再现？各位，加权指数它是让你看到整体的结构，你真正的一个出手点，我嘛当然知影你是台指期。那台指期的部分，它又出现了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机会点呢？各位，这个是阿豪昨天跟你报告的一个重点。在六月的台指期的部分，它目前呈现的是一个上升箱型，箱型的上缘在什么地方？我相信在昨天的节目里面，你已经看得非常的清楚了。两点连线延伸的这一条线，它仍然是一个有效的压力，但是真正的关键点在什么地方？真正的关键点是高档收两黑必有低点，而且在同样的一个时间框架里面，你连续看到了两条神之 K 线， K 线暗示必然再现以及高档收两黑必有低点，它代表的是你可以有效的去节省你的交易的成本。各位，你在今天你看到的是什么样的一个机会？今天是五月的最后一个交易日，昨天所帮你规划的这个上升箱型的箱型上缘，今天有没有正式突破？没有。那既然它没有突破的话，它提供给你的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机会点？它为什么今天乖乖的在这个箱型上缘就压回来？因为高档收两黑必有低点，因为 K 线暗示这个点位必然再现。那问题就只剩下一个了，这是今天收完盘之后你看到的一个情况。那问题是今天在盘中的这个时间点，你有没有找到一个对的出手点呢？还是你在今天收完盘之后又发现，哎呀，今天箱型上缘为什么没有去空？空完之后这一根长黑下来，这不是今天最好的一个出手点吗？各位，其他的观众朋友我不知道，我也没办法去管他们。可是你是我阿豪的观众朋友，阿豪昨天咱节目结束之前，阿豪怎么样叮咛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这个是昨天我们怎么去规划今天的机会点在什么地方？
拉高到压力线，这是一个漂亮的空点。这个漂亮的空点详细的点位在什么地方？来，这地方做一个放大，让我们观众朋友看得更清楚一点。5月31号，我们昨天规划好，5月31号，也就是今天礼拜二，指数拉高到压力线8540点，要去做放空的动作。8540点要去做放空的动作，这个是在昨天收完盘，我们就做好的规划，而且好在节目结束之前，一而再再而三的提醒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详细的点位我已经为会员朋友做好规划了。如果你想要知道这个点位，开盘前拨通电话，手续办好，马上会做8540放空。我想请教各位观众朋友，今天的最高点是多少？8545点，8545点。如果你在昨天，你就非常笃定的知道，在8540点这个地方要去放空的，你是不是今天市场上一个绝对的赢家？是不是一个绝对的赢家？可是问题就只剩下一个，各位，你有没有拿出你赚钱的态度来？你有没有把你赚钱的那种态度、那种渴望，真的把它拿出来呢？还是你今天看完节目，习惯性的又错失掉一次赚钱的机会呢？每天我不断的在电视上跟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去分享这个观念，事情做不做得好，这个是能力的问题。可是你如果在昨天你就看到了8540点要去做放空，8540点要去做放空，结果你今天看到最高点刚好到8545点的时候，我想请教各位，你在8540点这个地方去放空的，你有没有能力方面的问题？我相信这个绝对没有问题。但是你昨天就知道的，你要不要做，这个是跟你的态度有关系哦。你对赚钱是抱持着什么态度，它就决定你在这市场上财富的高度。这是不是阿豪我不厌其烦的一而再再而三的提醒我们所有观众朋友的赚钱的态度？赚钱的态度，我也不厌其烦的在网络上我找到一张阿豪很有感觉的一张图片，我再次的再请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去做一个分享，去做一个观察，到底你在这市场上为什么你财富的高度就是永远停留在那个地方，没有办法再更上一层楼？因为你的态度啊，因为你对赚钱你抱持的态度有多高，你在市场上你的财富就是多高嘛。所以各位，你自己问你自己，你现在住在几楼？你现在住在几楼？这个是看你人生的态度。你在市场上，这个就是你在市场上你操作的一个财富的一个高度嘛。我相信你不是不想做，因为你如果不想做，你马没看阿豪老师的节目。你的困难点是你不会做，你想要来这市场上赚钱，可是你不会做。你在思想的是我应该要怎么做。当阿豪这个节目告诉你，你的能力没有问题，只要你拿出赚钱态度的时候，你把它做下去的时候，啊，昨天是不是苦口婆心的？我再次的提醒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啊，好的节目里面，我告诉你的永远是台股的未来。一次到位，在昨天他没有完全反应之前，这个都是你可以抓在手里面的机会，不是吗？甚至今天我们的一个狙击点8540点，啊，都已经完全的帮你规划好的时候，你有做了吗？你有做了吗？如果你做了的时候，你今天在市场上的财富高度是不是完全不一样呢？跟你昨天完全是不一样的啊。那问题就只有一个，你有做了吗？我不知道你昨天有没有拿起这个电话，你今天有没有进到我们的团队里面跟着阿豪老师来并肩作战？
可是昨天有非常多的一个观众朋友把握住机会了，进到我们的团队里面跟阿老师并肩作战。你今天啊，我怎么样带你去找机会？早上的9:49，台指06目前报价在8540点，我们来做试驾，给它空下去，试驾，给它空下去，试驾不会做不到吧？试驾就是你不计成本，8540点这个地方啊，我看到的时阵，你试驾扛多个get落去。今天最高点是多少？今天最高点是多少？今天最高点是8545点。当他来到这地方压回来，到8540点的时候，啊，我叫你试驾空单进场，你做了吗？你昨天有拿起电话？你今天进到老师的团队，啊，老师的这通文字简讯带你，我们全部的会员，我们是不是做了？啊，好。态度决定高度，不是只有讲给你听，我每天也都是这样子在提醒我自己，我要赚得到钱，我要帮会员朋友赚得到钱，那我就要拿出赚钱的态度啊。当今天那个机会出现的时候，我一通无字简讯发出去，8540点市价扛多个个 get 落去，我得叫你 cake 哦。这是一个压力线的地方，这是地方为什么不放空？我干嘛跟他客气？不要跟他客气，该是我们抓到的，就一定要把他抓到手。8540点，扛多给了起料嘞。啊，老师，那已经是今天最棒的一个结果了。我要让你看到什么叫做赚钱的态度。再来，8540点，扛多给了起啊嘛。10:05，来当冲哎，台指06，如果跌破8500点。跟进放空，如果跌破8500点，跟进放空，这个是在10:05的时候。你要嘛，你就不要给我跌破8500，你只要跌破8500，我一定请会员朋友，都继续扛单，搁个追杀落去，搁个吹落去啊！啊，老师，你今日来接散，8540点，这里所在扛单个跌落去了。只要他跌破了这个8500，扛多个啊 get 落去，今天杀到了8455点呢，嚯、哦，这个是什么？赚钱的态度，还不止这样子，还不止这样子。10:37。再来一次，10:37，当冲哎，要积极，拿出你赚钱的态度，跟着阿老师，台指06，只要它跌破8478点，再一次跟进，继续追空，只要跌破8478点，再跟进放空，8540点，这是我们昨天就做好规划的嘛，因为它是一个压力线嘛，扛多试驾，只要跌破8500，再追空，再来。只要他敢再跌破8478点，我们一路追到底，再给他空下去。可是爽不要爽过头，到了10:43:58，空单获利平仓，在8464点的时候，我们空单回补8540点，跌破8500再追空，跌破8478点。再给他追空，到了什么地方？全部回补。这个叫做什么？这个叫做今天市场提供给我们的机会。你昨天不是也有看阿老师的节目吗？你昨天也有看阿老师的节目，可是今天你有跟着阿老师一起并肩作战？掌握住你应该得到的一个赚钱机会吗？如果没有的话，那是什么地方出了问题？是能力问题吗？我相信绝对不是。同样昨天看电视的一个观众朋友，同样在昨天把电话拿起来跟着阿老师并肩作战的，今天第一笔、第二笔、第三笔，当你三笔单全部都是以获利平仓的时候，各位，我相信你的信心是回来了。
我相信你过去不管你跌几回，受到多重的一个伤害，你对了一笔，连续对了第二笔，连续又对了第三笔，尤其是一天里面你连续三笔都把它获利平仓抓到口袋里面的时候，你会觉得这个期货市场原来也可以这么可爱啦。为什么你昨天愁眉苦脸，可是今天连续对了三笔单之后，你会发现这个市场它变得很可爱呢？因为你赚钱的态度出来了嘛。当你赚钱的态度出来之后，你在这市场上财富的高度自然就一步一步的往上去做一个推升嘛。为什么要在8540点市价放空？为什么要在8540点市价放空？来这地方做一个放大，我把我们出手点的机会清清楚楚的跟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报告。因为当时拉到8545点的时候，它在这个地方出现了一个细微波的头肩顶嘛，所以当它来到这个右肩的地方啊，好不客气，我你惊伊哦，8540扛多市价给它 get 落去啊嘛，因为这是一个最好的位置，带领会员朋友抢到一个对的位置嘛。过来，8540点市价放空之后，一路的跌下来，一路的跌下来，地段是不是跌到了8500点？跌到8500点，短暂的反弹之后，你就不要给我再破8500。只要你再破8500，当冲哎，不要跟他客气，继续突破跟进，跌破跟进，这个是不是抢到一个好的时机？这个是不是第二笔？当好看对了，我是不是一路的追杀下来，一口咬到底？先抢一个位置，8540点市价空。跌下来，只要它跌破8500，市价再追空，是不是空单突破跟进？再来，第三段，它是不是在8478点这个地方？第一段是跌到8500嘛，弹上来，跌破8500，扛多个再追空。第三段8478点弹上来，只要你敢再跌破8478点，为什么要跟他客气？当然持续再去做一个追空嘛。所以当你对了第一笔，对了第二笔，到了第三笔的时候，我相信你在这个市场上失去的尊严，失去了自信心，是不是完完全全的都抓回来了？可是爽不要爽过头啊，我叫你该走的时候，你就是扎扎实实的把这个市场上该是你赚到的钱把它抓到口袋里面。我想请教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这个是不是你昨天你打了一通文字，你打了一通电话，你决定在今天跟着阿老师南泽会来并肩作战的时阵，这些荣耀不是完全属于你吗？可是你昨天同样是看阿老师的节目，同样阿豪老师跟你说一次到位，同样阿豪老师跟你说这个一次到位他提供的是多少的一个机会，我长公到嘴角转破，有的人是真正诶拿出赚钱的态度进来，对一笔，对两笔，对三笔，他觉得期货原来操作也可以这么可爱，因为他拿出赚钱的态度嘛，他在这市场上的财富高度当然就跟你不一样了啊。各位，在这期货市场上要赚得到钱，真的不是能力的问题，尤其你喜欢的观众朋友，真的不是能力的问题。真正的问题是在于你有没有那个赚钱的态度啊。五月的行情再怎么美好，它在今天也正式走入历史了。我相信各位，你看到五月的行情下去400点，拉上来又是400点，来回超过800点的一个大行情，五月的行情难道没有提供你翻身的机会吗？可是那个毕竟已经是过去了，你现在能够期盼的，你现在能够抓住的是接下来6月份的一个大行情。就在今天收完盘之后，我们一份6月的分析报告我们已经出炉了。我希望在明天6月1号这一份热腾腾的分析报告，你就把它拿在手上，而且你把它拿在手上不是拿去包便当，你要非常非常仔细的去做个阅读，而且阅读完毕之后把它放在你的操盘室里面。你是搞电脑的操盘的，你就把它放在电脑的边啊。你是用电话操盘的，你就放在电话旁边，
我希望你接下来六月份，你只要逮住了这一波的行情，我相信你可以快速的从这市场上把你失去的连本带利的抓回来。那问题就只有一个，老师，你光分析报告，我们券商我们开户的那些期货公司每天都买一大堆，真的值得拿吗？各位，四月份有来拿过的，五月份有来拿过的，这份到底它的价值是多少？我相信大家都很清楚。4月29号，出了一份分析报告，报告的重点就是，接下来五月我们去看它的对等跌点是8129点。五月有没有跌到8129点？不止跌到8129，还跌破了8000点。那个是五月的上半场，写在我们的五月分析报告里面，鬼气啊！可是当它从7999点开始要反转，我有没有帮你抓到关键的反转点？5月19号，它在对等跌点满足之后，连续酝酿的第十二个交易日。那第十三日的时间转折，当他又完成了一个头肩底的时候，这个有没有帮你抓到？我相信这个是这几个礼拜以来，所有的观众朋友，所有支持阿老师的观众朋友有目共睹的。可是五月份再怎么美好，他也正式走入历史了。各位，你现在能够抓在手里面的是六月份的行情，六月的分析报告今天才刚刚出炉，来电送到你的手里面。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告诉你明天机会在哪里。头痛，请用五分钟。嘴气疼，请用气疼五分钟，五分钟不好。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期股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8-3000 2578-3000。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期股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8-3000 2578-3000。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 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你担心瓦斯外泄危险吗？教你几个小撇步：瓦斯桶放室外，避免日晒，由瓦斯行安全技术人员定期检查瓦斯配管。使用瓦斯要小心，居家安全好放心。内政部消防署关心您。来，明天就是六月的第一个交易日，那到底机会在什么地方？5月31号爆出了1000亿的成交量，可是它仍然在这个扩散楔形的上缘，在这地方去做个徘徊。可是这个不是重点，重点是 K 线暗示这个点位必然在线的前提之下，我相信六月份的行情绝对又是一个非常非常值得期待的一个行情。可是问题就只有一个。六月份的行情既然这么棒的话，这么值得期待的话，那到底扣下扳机的那个时间点是在什么地方呢？各位观众朋友，再次的苦口婆心的提醒我们所有的观众朋友，明天的机会点在什么地方？已经做好完整的规划了。
详细的一个狙击点位也帮会员朋友都计算得清清楚楚了。在这个时机点，你喜欢观众朋友阿豪苦口婆心再跟各位做次叮咛，五月份的大行情再怎么美好它已经过去了，可是六月份的行情，各位只要你拿出你赚钱的态度跟着阿豪老师并肩作战，我相信你得到的是你在这市场上财富的高度。详细的内容跟我们的服务员做进一步的咨询，阿豪也祝福你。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请用五分钟，吹气听，请用气听五分钟，五分钟不好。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期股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8-3000 2578-3000。投资获利双指标，固德投顾，您信赖的好伙伴。我们的专业帮您掌握市场脉动，我们的自信帮您创造傲人绩效。固德投顾用心照顾您的财富，期货股票双证照，期股双赢一把照。固德投顾就是 good， 02-2578-3000 2578-3000。台湾要和世界做生意，需要更多的好朋友。当其他国家都在签自由贸易协定，我们当然不能缺席。台湾走出去，经济更有力，外资走进来，产业更升级。Thank you。加入区域经济整合，再创台湾经贸奇迹。当股市千变万化，当操盘千头万绪，当机会千载难逢。即日起用1000元体验轰天雷一个月，就算轰动十